哎，来，接下来我考察一下大家啊，来看这段文字当中出去了多少跟时间、时刻有关系的词。爸爸，我想对你说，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已经5点了吧？说实话，最近有点忍不了你了。最近2天内，从早上7点到晚上12点，哎，连续10几个小时。你嘴里一直都求求求，有时候半夜还乱喊乱叫，害得我半夜3点突然惊醒，哎，用了半个小时才又睡着。我不想跟你过了，我在数学课的时候睡了40分钟，啊，如果你再看世界杯，我要去叫隔壁王叔叔爸爸。好，同学们，以上1、2、3、4、5、6、7、8，对吧？有8个跟时间相关联的词语，现在请告诉我哪些是。时刻，哪些是时刻？哪些是时刻？哪些是时刻？啊，看到这封信的时候是凌晨5点钟，同学们，这是一个瞬间，对不对？哎，所以一，它是一个时刻，啊。然后呢，早上7点到晚上12点，7点、12点分别是2个点，他们也是时刻啊。好，半夜3点突然惊醒，这个也是时刻。然后剩下的呢，2天内是一段啊，哎，然后连续10几个小时也是一段，半个小时也是一段，40分钟还是一段。那么剩下的通通什么呀？剩下的我们就叫时间间隔。我们也经常把时间间隔后面两个字的间隔两个字给它略掉，我们说它是一段时间，明白了吧？好，同学们，通过生活常识，我们就提炼出来了啊。那么，如果哎，我们把时间用一个数轴来表示，同学们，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时刻和时间间隔，它们在数轴上什么呢？哎，在这个时间轴上，时刻就是一个时间点。那么在时间轴上，它就是时间轴上的一个点，而我们的时间间隔呢，它是一段儿，对吧？它在时间轴上呢，就是一段线段。OK，好，同学们，那么现在跟我一块来看啊，第5秒末是一个点，对吧？第五秒末这应该是一个点，是一个时刻啊，它应该是在坐标为几的位置？第5秒末坐标为几？哎，第5秒末，那么在我们这儿，这个点就是第5秒末，对吧？好，同学们，那么第三秒出呢？第三秒出的坐标在哪？第三秒出坐标在哪？哎，第三秒出在这儿。说老师，为什么是这样呢？很简单，同志们，我们首先去选择第三秒，是吧？第三秒是哪一段啊？我们说这是第1秒，没错吧？0到1是第1秒，1到2呢？第2秒。那2到3呢？第3秒，对吧？2到3是第三秒，那么二这个点就是第三秒出，三这个点呢？哎，我们说三这个点，它对应的就是第三秒末，对吧？那同时，同志们，第三秒末它也意味着是第几秒出啊？哎，第三秒末也是第几秒出？你看看，咱们整个数轴承上启下，哎，第三秒末它同时也等于第4秒出，对不对？看明白了吧？啊，那么至于我们的第5秒，很简单呀，这是第4秒，这是第5秒，所以第5秒末当然在第5秒的末的那个时间点了，对不对？好，同学们记住啊，我们这个时间轴上时刻都是对应的点，然后时间间隔呢都是对应的段儿啊，然后找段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比方说前1秒是这段0到1，对吧？前2秒是几到几啊？哎，前1秒是0到1，前2秒呢？那前2秒就是0到2呗。那
前三秒呢零到三，前四秒呢零到四啊。那同学们，我们大家第二个三秒内是几道题？哎，第二个三秒内是几道题？第二个三秒内是几道题？嗯，很简单，第一个三秒内是一二三数三段，对吧？是这段，这是第一个三秒内。那第二个三秒内呢？对吧？哎，三到六，明白了吗？好，那么这就是我们在时间轴上能够找出来的对应的时刻和时间段啊。那么一定要记住，时刻都是点，时间间隔都是线段啊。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在这个轴上，请大家快速的给我把坐标说出来。第二秒末对应的坐标是几还是几道几？哎，第二秒末它的坐标在数轴上对应的是一个数字还是一个数字到另外一个数字？哎，对了，第二秒末当然对应的是这个点了，对吧？那么第三秒出呢？哎，我们第二秒末和第三秒出怎么样啊？它是一个意思，对不对？哎，他们两个人是相等的啊，都是在二这个点。好，那么前三秒呢？前三秒几道题？前三秒是几道题？哎，前三秒，前三秒，当然从零开始算起，一共三段，对吧？是零到三啊。那么三秒内呢？啊，三秒内那其实也是零到三，对吧？哎，也是零到三。你说三秒内，三天内，一共包含就是三秒，一共包含就是三天啊。那么如果我加一个 D 字呢？第三秒内，同学们。第三秒内，这时候应该是哪段？哎，第三秒内应该是哪段？对了吧？这时候应该是二到三了，是不是？好，学会找时间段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把具体的数字呢给它抽象一下，同学们啊，抽象一下，再借助我们的这个英文模型，我们一块来看一看，下列关于时间间隔和时刻的说法正确的是。好，大家看啊，下列说法正确的是，好，我们一般说三秒内的话，都指的是前三秒内啊，同学们，哎，一般我们说三秒内，默认的是前三秒内，因为如果我们想说第三秒内的话，我们一定会把这个"第"字放在前面。好吧，嗯，有时候老师是这么抠，前面大手大脚了，后面就必须抠抠搜搜过日子。好，这题最简单吧？你看，我们刚才说了，第四秒末和第五秒初，他们两个人是相等的，对吧？相等的话，他们之间就没有时间间隔，我们是同一个点。对不对？哎，好，早上八点上课，这应该什么呀？这应该是个上课的时刻啊，所以 B 是正确的。那么 C 啊 ，C 第三秒末，那么第三秒末，这指的是时间轴的一个点，它对应的肯定是什么呀？时刻，对吧？然后第三秒内运动了4米，那么第三秒内它指的是什么呀？它指的是一段啊，它指的是一段，它应该是一个时间间隔。好，问大家一个问题，同学们，第三秒内一共时长是几秒？哎，第三秒内时长是几秒？一还是三？第三秒内时长是一还是三？一，对吧？有说三吗？三同学千万不要放二啊。那么第2899秒时长是多少？哎，在我们相识的第2899秒，你决定要跟我伴随三年。嗯。哎，第2899秒，它其实时长总共也只有一秒，只是它在这个排序上特别靠后，理解了吗？好，这是一个起点点啊，先不要犯错。好，再来一个啊，下列几种表述中涉及到的计时数据，哎，涉及到的计时数据指时间的是哪个？来，这个学会多一点啊。中央电视台现在开始广播。每晚7点到7点半，1997年7月1日零时，中国对香港恢复行使主权。奥运会开幕式于2008年8月8日晚8时开始。
2011年9月29日21时16分，吕泽淼天宫一号在九泉卫星发射中心发射升空。好，同学们这么读一遍之后，就发现哪些是时刻呢？对吧？哎，这个时候我们开始正式恢复行主权了，对吧？开幕式这个点儿正式开始，在这个点儿，哎，我们的卫星发射升空，这些通通都是一个点，是一个时刻啊。新闻联播每天一共播了30分钟，这是一个段，对吧？好，正确率高达87%。那些方二的同学们，好好想一想啊，你想想这么具体的一个时间点，他们是一个瞬间，对不对？哎，这个瞬间当然是时刻啦。好，我们继续一下啊。你说老师你的人设崩了，其实我当年应该去考中戏，我是一个被物理耽误了的中戏学生，知道吗？好，接下来你们快速给我找坐标，哎，告诉我如果是01234567，然后后面还有什么，还有 N 啊，来跟我一块来看一下啊，第 N 秒出它的坐标是多少，它的坐标是 N-1还是 N+1？ 哎，第 N 秒出应该是几？咱们找找这个第二秒呗，这是第二秒，对吧？然后第二秒出呢，对的是一，对不对？哎，所以那我这个第 N 秒出对的什么呀？啊，当然是 N-1 啦，后面两个都是错的啊。那么第 N 秒末呢？哎，第 N 秒末我们就看，哎，第二秒出来了。然后第二秒末呢刚好在二这个位置，那第二秒末刚好在二这个位置，那请问第 N 秒末呢，啊，第 N 秒末这时候当然在 N 这个位置了，对不对？好，那前 N 秒内呢，哎，前 N 秒内坐标多少，前 N 秒内的坐标是什么，哎，前 N 秒当然是从头算了，对吧？从头算那是0到 N。 哎，那么第 N 秒内呢，我们说第 N 秒内，那当然应该是从第 N 秒出到第 N 秒末，对吧？第 N 秒出对的是 N-1， 第 N 秒末对的是 N， 所以还是 N-1， 然后到 N， 对吧？好，没错啊。好，同学们，那么这个轴我们就找完了，然后我们再来练这道题吧。好，看看如图所示的时间轴，现在关于时刻和时间的说法，正确的是这个地方呢，它直接给我们来了一堆啊字母。标对的时刻，认真看啊。认真作答，不要着急。请大家不要在互动讨论区发答案啊，因为这个其实会干扰别人的思路，有的同学可能不小心瞟到了，他就放弃思考了，但其实高中阶段最重要的是独立思考，知道吗？就是你要学会自己呢拿主意啊，自己分析自己判断，千万不能人云亦云，千万不能抄袭，不能直接 copy， 放弃思考这件事情非常危险啊。所以大家这个即将成年啊，所以有的时候你们需要顾虑一下，这个社会不是有个，不是只有你一个人，我们是有很多人。比方说我们在一起学习的时候啊，大家做一些事情，如果不干扰到别人的学习，那就无伤大雅，还好，老师也不会这么苛责你们啊。但如果说，哎，有时候刷屏啊，或公布答案呐，会影响另外一些同学的思路啊，那我就建议大家还是自律强一些，好吗？啊，不要危害公共安全。好，答的差不多了啊。哎，对这个题啊，我们其实抱着一种找茬的心态啊。那么很多选项都经不住我们的摧残。你比如说 T2 表示的是时刻，对吧？时刻跟二秒内这种词搭吗？啊，当然不搭了。那 T2 刚好在二个，在二个的话就是第二秒末，也可以说它是第三秒出，这些都没问题，对吧？但是一个时刻跟内这个词儿，对不对？是搭不在一起的啊。好，那咱们 B 选项 T2 到 T3 是第三秒内，我们来看
那 T 零到 T 一第一秒内 ，T 到 T 二第二秒内，那 T 二到 T 三不就三秒内吗？是吧？这不就正确了啊？我们再看 T 零到 T 二 ，T 零到 T 二，它是从零时刻哎一直到二，那么这一共包含了几段？包含了两段，对吧？还是前两秒或者最初两秒，能叫第二秒吗？当然不行。我们说前和第只有在什么时候相等？哎，咱们把前和第想清楚啊。前我们经常把内字给忽略，第呢我们也经常把内字给忽略掉啊。但什么时候前和第是相等的呀？当且紧当啊，当且紧当 n 等于一的时候，对不对？你想所谓的前一秒和第一秒，对吧？哎，它就是相等的啊，但前两秒和第二秒这就已经差去了，对不对？哎，所以要把前和第把它们分清楚啊，它们不管带不带内字，它们其实描述的都是时间段，理解了吗？好，所以刚才这个题呢，我们正确答案啊，其实就 B， 你包括四 D 啊，你 T N 减一到 T N， 我们刚才刚分析过，对吧？哎 ，T N 减一到 T N 对应的是什么呢？第 n 秒内，对不对？而不应该是什么第 n 减一秒内啊，是错的。所以选 D 的同学，我觉得大家都是，你看我选了一个这么拐弯选项，是不是我很聪明？是不是？没用对，明白了吗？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整合一下啊。我们刚才呢，关于这几个有相应的这个坐标，我们接下来整理一下他们的内部逻辑。第 n 秒出其实等于什么呀？哎，第 n 秒出等于第 n 加。n 加还是 n 减呀？等于什么秒末？同志们，各位一块儿复习一下，第 n 秒出等于第什么秒末 ？n 还是 n 加一还是 n 减一？哎，第 n 秒出等于第 n 减一秒末，对吧？那么第 n 秒末呢，等于第什么出啊？那第三秒末等于第四秒出，对不对？对，第三秒末等于第四秒出，所以这个地方应该是 n 加一，没错吧？好，那么前 n 秒内它其实应该等于第一秒加上第二秒，一直加到第 n 秒，没错吧？哎，前 n 秒其实可以分成很多小的组合，里头包含了一个加法的思维啊。然后第 n 秒内呢，第 n 秒内应该等于前 n 秒减去一个前 n 减一秒，对吗？看明白了吧？哎，所以就说在这个时间段上啊，那在这个时间段上我们有一些和和差的关系，然后在这个时刻的这个点上我们有一个重合的关系啊。那么大家把这个重合的关系和这个和差关系呢都捋清楚，因为我们以后碰到什么追律呀，然后多题多过程问题啊，那么这些逻辑呢你们都得有啊，课本上还不讲，但是同学们你们掌握它才会做题，好了吗？好，这是我们这个